今天呢，就是去 rave party 的时候呢，大家可以这样子的穿搭哦。因为 rave party 呢，它是一个非常像运动型的 party， 是马拉松型的，它可能在里面要彻底的三天三夜，或是五天四夜都有。所以呢，建议大家要穿的是球鞋哦。如果你在 rave party 穿高跟鞋的话，代表你这个人非常的不专业，你不是一个专业的 raver。那你通常要穿这个的话，你才可以非常的方便跳舞，是不是？看到我的跳舞技巧。没有，这样就是你可以随时随地在一个 rave party 的时候跟人家 shuffle， 好吗？可以跳到八小时，我曾经跳到我的指甲都翻了。球鞋拿下来的时候全都是血，八个小时没感觉，然后我把指甲拔了丢了就继续跳，你懂吗？这就是我的精神。所以我刚刚还说了 party 精神很重要，你一定要让他觉得我就是来这边享受我人生的，享受 party 滋润的。所以你当然你要有衣服打扮的精神。首先呢，我跟大家介绍的事情是 rave party 很重要，是一定要有亮亮的这种元素，因为它可能是在下午的时候就开始，到晚上到隔天的早上，所以你会经历了一段非常很黑暗时期。那当然它里面有很多亮亮的东西，所以呢你看身上这些亮的元素甚至网的元素都非常重要。那里面呢还是一样这种防水的感觉，当你觉得说我在 rave party 我累了，或是呢我想躺下来的时候，你也不用怕脏，或者你也不用怕跑出一边。因为有些人他们穿 rave party 穿太露，真的像我过去一样，我就穿那个胸贴，你没有粘紧的话，你到时候呛掉了，一个胸贴掉下来，你也不知道一个奶这样子样给他看，你这样可以吗？所以你一定要保障的是你是一个安全的状态下，你的衣服很安全，可以让你就算是呛掉了倒在地上口吐白沫了，你都可以很能够保证你的衣服绝对不有任何危险，这才叫做专业的 raver。 那所以你千万不要把自己弄得非常的厚重。你们去 rave party 的时候呢，可以带小包包。我在 rave party 里面偷过手机，我跟你们说，我想要是我穿的是杜兰呐。这我 rave party 的时候，我那时候记得我就一个腰包而已，我就这样小小的一个，我手机拿在外面，不是有人在那边突然弄个荧光啦，手上都手指都是亮荧光色的，那在那边帮你画那个舞，你就看他那个这样，哇，好漂亮，好美，好锵啊！哎，锵完之后手机不见了，就那个人在那暖完的那个人，他把手机偷走，哎，突然我被他那一那个带动起的气氛，我起来那边呜呜，跟着他那火舞，他那边弄火的时候，我在那边呜呜，快点跳跳，他还跳一个小时才发现，哎，我要拍照，手机，啊，手机不见了。就那个弄火舞的把我弄走，你这样怎么跳？身上都还是有这个包包啦，你知不知道？好吗？像我这样打扮，真的是非常漂亮，而且呢，是不是非常的有质感呢？反正呢，这些票夹或是说一些手机都可以放在里面，然后你就可以开开心心的去 rave party 了。你看我像闪耀的一个孟婆，想不想要喝阎罗王给你的孟婆汤啊？找我好不好？到80、90年代这种复古风，过去的复古风非常讲究的是，像是我手上的烟杆有奥黛丽赫本的感觉，我还有搭配了这个 YSL 的包包，你可以夹在这里。我身上还是这种条纹状的，有点像是埃及艳后的感觉。当然呢，再搭配了一个皮带。皮带呢可以让你修饰一下身材，当年的那时候复古啊非常流行这种开高叉的，像是运动装，所以呢我会搭一个泡泡袜，因为它很有那种韵律的感觉，这就是复古的基本要素。你还必须得搭配上我脚上的这一双包头的高跟鞋。那我手上的烟杆呢，不是只有黑色的，还有金色的，你可以随时抽烟把烟塞着就好了。耳环其实我觉得配金色也不错啦。那当然呢，你要夸张一点的假流苏型的是也挺好的呢。那当然还有这种蛇的蛇仙美人，因为我刚刚不是说我是埃及人吗？
那是看你要什么属相，这种怎么样的风格，什么样的属性。所以呢，其实可以搭配不同的耳环。那记得复古的话，一定要有讲究的是大红唇，因为其实早期的时候的妆容其实是非常接近色块的，就是它有很多很多不同的颜色在脸上。其实我今天卷妆还没有到加到那么严重，不然他们其实画得非常的高，眼影都非常高，然后讲究的是橘色、黄色那类的，所以我搭配了橘色的泡泡袜。那当然还有呢，你可以搭上了这种像是比较有点像是几何粗形的这一种戒指，还有这一种也是有点半透明的，其实我觉得只要开高叉的都可以，蛮适合复古风的哟。如果你真的还觉得再不复古的话，我建议大家你就是套了一个千鸟格的外套，千鸟条纹上去，然后黑色在里面，这样也是非常好看的概念哦。所以呢，复古风你只要讲究这一些素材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没问题啦。